喂，大家好，下面给大家喊一首一人我喊另类，希望大家喜欢啊，喜欢的话记得点点关注哦。一人我很另类，再多苦也不疲惫，忘记那错与对，那只有另类最干脆。从网络我到现实，只有另类最真实，多少年我背道而驰，还好还有人支持，从白天我到黑夜，另类是我的一切。往事我也有过不懈怠，我的分身把天灭，整天盯着电脑屏幕谈什么无拘无束，现实苦难我也挡住，心中苦要与谁诉，三瓶酒配一包烟，一坐我能坐一天，还说什么帝王神仙，只有另类在身边。什么曾经的王子活得怎么不是我，或许凡事都有因果，王道路也该受挫。三岁三十的桃花，不理雪那冷风刮，多少人在不听之瓜，我却只要一个家。一人我喊另类，心中默默在体会，只是我不知崩溃，哪怕也曾有心碎。那时开始迷恋网络，我又是对与错，还风雨我随风落，那谁又知那福与祸。从第一句另类开始，我便发誓不停止，另类梦我不会到死，谁又能把我阻止。从那一首李克传，想起多少恩怨乱，谁可留我刀可乱，那只有另类在陪伴。这么久我未低沉，这么叫我未成人，有朝一日破天门，那么只为我这另类魂啊。谢谢大家。